卡片给我才能去玩。爸爸，你别搞丢了。放心去攀爬吧。爸爸，我爬不上去了，这上面太陡了。你可以换条路上去。那我从这里上去，看我的蜘蛛侠攀爬。哇，这是爬那么高。糟糕，这里也上不去啊！救命啊！可可，你又失败了。我一定会成功的。可可，我帮你装了条绳子。这是个好主意。哎呀，这里又上不去了。恭喜你又失败了。爸爸，你给我想想办法。我觉得这个楼梯肯定可以。原来这个这么简单呀。大哥，你终于上来了。哦，上面是一个滑梯，让我来玩一下。哇，这个好快。爸爸，你要奖励我一个小猪佩奇。给你要的小猪佩奇。这是我的闯关奖励。真好吃。